中共政权，要说你不听我的话，我把你红海财产没收。我说 yes, please.对，要选总统更宣誓，中共要拿鸿海财产威胁就拿去吧。郭台铭这话说得轻松，虽然鸿海随即发声明，郭台铭未再参与公司管理，但隔天股市也没庆祝行情。29号鸿海开盘108块，持续震荡，开盘10分钟后更爆超过20000张大量，表现相对大盘弱势。9点40分更下杀2.78%，最低跌到105，中场收在相对低点106，让散户心情屁屁叉。他说上个礼拜才刚买，礼拜就跌了一些，就像坐云霄飞车一样上上下下的。股东对郭董出来参选总统是有信心的，我觉得没有信心的股东早就卖掉了。虽然持股10多张鸿海的股民有信心，但鸿海属于80万股东共同拥有， PTT 上更是哀鸿遍野。网友说，郭台铭一边说鸿海不是你的，那在 yes 什么鬼，还没选上总统就想把股东当韭菜，更有人嘲讽这是不要股东的票了。每次都有重大决议的时候，股价会随着这些新闻而波动，如果可以尽量不要提就不要提了。庆祝行情并没有出现在鸿海身上，显然昨天郭台铭的讲法呢，有可能吓到了鸿海的股东，毕竟鸿海的股东也有80万人，会认为这会不会影响到鸿海跟富士康的经营。郭董表态选2024，中国财产问题势必被拿出检视，一句霸气喊愿牺牲鸿海财产，从股市表现反映心理，股民心情也跟着喜散温暖。三立郭思文、黄晨博、郑海中报道。鸿海富士康郑州园区是全球最大的苹果手机制造基地，有数十万名的员工。目前鸿海集团在中国的产能比重约75%，旗下的工业富联 FII 2018年就在上海 A 股上市。郭台铭创办的鸿海集团除了在中国建立代工王国，还打造了金融帝国。根据中国媒体报道，富隆小贷背后股东正是富士康，实缴资本为6亿人民币，主要提供小额贷款。是他合法的话，他是不是有充分去告知这些就往来的这些银行团，他的这些去授信的用途是用在哪一方面。打开富隆小贷旗下富宝贷 APP， 最高额度显示20万人民币，目前注册的用户超过1000万，甚至和中国的银行合作推出分期付款产品。金融这种特许行业，既然中共会允许你，代表鸿海集团他对于当地市场的影响力其实是相当足够的，否则以目前中国它对于整个市场的高度管控，我想这样的事业是会被中国高度介入的。我们回想看看之前蚂蚁金服就是一个例子。由于金融是特许行业，在中国必须持牌经营，富士康拥有中国的多项金融牌照，和人民币关系紧密。但是学者点出，中国近年对金融体系高度监管整顿，蚂蚁集团和腾讯旗下的财富通都接连遭到重罚，科技大咖跨足中国金融业，风险如何控管，鸿海恐怕得对投资人讲清楚、说明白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